有一个东西啊，它既可以让一个人实现财务自由，也可以让一个家庭深陷泥潭。它既可以让一家小公司迅速发展壮大，也可以让任何巨头企业轰然倒塌。它既可以让一个国家称霸全球，也可以让一个政府破产解体。今天我们要聊的是债务。接下来我会先讲一下我认为关于债务最重要的两个问题。第一，为什么要有债务？无论个人、企业还是政府，你赚多少钱花多少不好吗？第二，如何评估债务的风险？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中国的债务问题。首先是第一个问题，为什么要有债务？说到债务很多人会谈虎色变，下意识认为债务当然是越少越好。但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没有债务可能90%的人都会买不起房子，90%的跨国企业可能只是一个小作坊，90%的政府根本无法运行，甚至现代文明可能都不会出现。你猜一猜，最早出现国债的地方是哪里？正是工业革命的起源地，号称日不落帝国的英国。在17世纪的时候，英国正在和法国打仗，打仗就需要钱，但当时英国政府的税收根本无法满足庞大的军事开支，于是决定向公众借款。1694年，英国国王威廉3世批准成立英格兰银行，也就是英国早期的中央银行，目标是帮助英国政府发行国债，筹集战争所需的钱。随后，英格兰银行就发行了120万英镑的国债，年利率为8%，成为了人类历史上第一笔国债的正式发行。随后，英国政府的国债规模迅速扩大，成为了英国能够战胜法国的关键因素，并且在工业革命的早期阶段，国债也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它使英国政府有充足资金，可以迅速地完成各种工业所需的基础建设，推动了工业革命的发展。可以说没有国债就没有当初强大的英国，可能也没有18世纪的工业革命。其实大到国债，小到我们刷的信用卡，都算是金融产品。耶鲁大学的终身教授陈志我曾经说过，金融产品的本质是跨时间和跨空间的资源分配。怎么说呢？比如小沙想买房子，虽然他名校毕业，收入也很可观，但因为刚刚工作了1年的关系目前的存款只够买个厕所。小沙有2个选择，一个是继续租房存钱，在10年后的某一天终于可以买到属于自己的房子；另一个是今天就背上房贷，成为光荣的有房一族。这第2个选择其实就是跨时间的资源分配。小沙将自己未来的收入分配到今天使用。那么跨空间资源分配该怎么理解呢？我们还是以小沙买房为例，当他贷款买房的时候，表面上是银行给了他钱，但本质上这些钱是来自去银行存钱的人，这就实现了资源的跨空间分配。银行作为一个中转站，将一些人暂时用不到的资源分配给了急需买房的小沙。听到这里，你有没有觉得债务其实是个好东西？它可以将资源从不需要的人手里分配给需要的人。如果没有债务就算我们绞尽脑汁，也只能合理的分配我们手里现有的资源。但如果有了债务，我们就可以合理的分配未来10年甚至20年的收入，就可以合理的分配整个社会的资源，这就是债务的作用。我们再来看第2个问题应该如何评估债务的风险？肯定有人会不屑一顾，这还不简单，当然是债务越低，风险越低。那可就大错特错。比如日本是个债务很高的国家，其政府债务占 GDP 的比例在全球第一，超过200%。但日本政府坚如磐石，甚至日元还是全球主要的储备货币之一。这就证明全球最懂债务的一群人一点都不担心日本政府的债务风险。然而，阿根廷政府在2010年发生主权债务违约的时候，政府债务的水平还不到 GDP 的50%。如果你觉得日本和阿根廷的横向对比还不够有说服力，那我们就再来看一个纵向对比的例子。希腊政府曾多次发生主权债务违约，最近的一次是2012年。然而在那次违约之后，希腊政府的债务水平在短暂下降后不断的创下历史新高，却没有再发生一次违约。显然，债务水平的高低并不是衡量债务风险的关键因素，真正的核心在于还债能力。以日本为例虽然日本政府的债务水平很高，但90%以上的债务为内债，并且由本国的机构持有，
比如日本的央行就持有约一半的日本国债，剩下的基本是由日本的保险公司、养老金和日本银行持有。通常我们把由本国货币计价的债务称为内债，由其他货币计价的债务称为外债。换句话说，如果日本政府借的是日元，就称为内债；借的是美元、欧元等其他货币，就称为外债。当日本政府欠的绝大多数钱都是日元的时候，债务违约的风险就会无限降低，因为它可以印钞还钱。不过这里说的印钞并不是指真的印钱，而是由日本央行直接购买日本国债，或者说政府跟央行借钱。操作大概是这样的，日本政府可以无中生有发行一笔国债，直接由日本央行购买，而日本央行购买国债的钱也是无中生有凭空出现。当日本国债是由日本央行而不是其他的机构购买的时候，用的是新增加的钱，而不是原来有的钱，所以才被称为印钞。这个操作基本任何一个有独立货币的国家在任何时候都可以实施。虽然有很多副作用，但起码在政府还不起债务、即将发生违约的时候，可以用来救急。因此对日本政府来说，真正有压力的只有利息。借钱都是有利息的。这并非说这个利息不能借钱去还，只是我们想象一下，如果一个政府明明利息的支出非常高，不得不借钱去还的话，那债务肯定会螺旋式的增长下去，直到失控的地步。偏偏日本的国债利率，也就是日本政府借钱的利率非常低。我们可以看到，在日本的10年期国债利率不断走低的同时，日本政府的债务水平也在不断增高，基本每个国家在过去几十年都是这个趋势。对于政府来说，借钱更便宜的话，也就倾向于借更多的钱。在低利率的环境下，政府也更容易控制自己的债务。正是内债和低利率的组合，让日本政府既不用担心本金，也不用担心利息，才可以让政府债务在一个极高的水平保持稳定。然而，随着疫情后大通胀的出现，日本央行选择逐渐加息，也让市场开始对日本政府的债务水平表示担忧。说到这儿，肯定有人会想，日本的这招是不是其他国家也可以学习呢？尤其是那些经济增长很烂的国家，为什么不学习日本，也将利率降到一个很低的水平，然后政府大量借钱呢？你看，政府如果大量举债，就有钱多发福利，多搞基建。利率低了，企业投资，老百姓买房买车，这不都会增加吗？甚至低利率还会让本国的货币贬值，出口也会增加。看下来 ，GDP 的组成部分，政府、消费、投资和进出口都会因为这个操作而增长，何乐而不为呢？看着是很诱人，但其他国家是真做不了。在宏观经济学里政府增加债务和降低利率分别属于刺激性的财政政策和货币政策，基本上每个国家都熟练掌握，并且每当经济危机出现的时候也都会使用，但一旦经济恢复增长就立马退出。这是因为如果不加节制的使用刺激性的财政政策和货币政策，高通胀甚至恶性通胀就会出现。之所以日本敢这么做，就不得不提日本最特殊的地方，常年受到通缩的困扰。从1991年日本房地产崩溃开始，日本就进入了低通胀时代。在随后的30年，消费者价格指数的平均涨幅只有 0.25%， 远远低于日本央行的目标水平 2%。所以对日本来说最担心的并不是高通胀，而是不通胀。这正是日本持续使用财政政策和货币政策去刺激经济的原因，也是日本可以这样做的基础。说完了日本，我们再来看极端的另一面，阿根廷。和日本不同的是，阿根廷缺乏一个成熟的金融市场，国内投资者无法购买太多的国债，再加上阿根廷政府多次违约，投资者们也不愿意长期持有阿根廷的国债。你看这盘子又小，投资者们又不愿意配合，这就导致阿根廷政府只能去国际市场借钱，绝大多数的债务都是以美元债为主。如果想要还美元债，就需要有美元收入。阿根廷的美元收入主要有2个渠道，这第一个是出售国有企业，吸引国际的投资者，但资产总有卖完的一天，所以这条路并不持久。这第2个就是出口。然而在1999年，阿根廷的邻国巴西大幅贬值本国货币，导致阿根廷的出口竞争力严重受挫。这里还有一个关键的地方，
在1991年，阿根廷政府将比索和美元1比1挂钩，使得阿根廷无法像巴西一样通过贬值货币来提升出口的竞争力。少了出口这条有力的腿，阿根廷的美元收入就大幅减少。最终，在2001年，阿根廷政府宣布高达950亿美元的正式违约，这还是当时世界上最大规模的主权违约。然而，在违约发生的时候，阿根廷政府的债务规模仅占 GDP 的50%。由此可见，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债务组合，政府对债务的承受能力是天差地别。介绍完了债务的作用和如何评估债务的风险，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中国的债务问题。在前半部分我有说过，债务的本质是跨时间和空间的资源分配，但说到分配，就一定有好的分配和坏的分配。分配既可以将资源从不需要的人手里转移到需要的人手里，也可以反过来将资源从需要的人手里转移到不需要的人手里。再来举个例子，老沙和小沙分别经营一家面包店。由于老沙勤劳肯干，又有商业头脑，经营的面包店是生意火爆，但小沙只会偷奸耍滑，对经营之道是一窍不通，经营的面包店也是连年亏损。如果在一个市场经济的国家，小沙可能把店铺卖掉，卖的钱存到银行，老沙则会去银行贷款开第2家、第3家面包店。这种情况下，银行系统把资源从不会经营的小沙那里分配给了会经营的老沙。当老沙的新店铺产生利润的时候，就去银行还贷，银行获得了利润，小沙也拿到了存款利息，三方皆大欢喜。然而在中国，情况却截然不同。小沙虽然在经营方面是一无是处，但恰好和银行行长是狐朋狗友，这让银行不断的借钱给他。因此小沙不但不需要担心面包店亏损的问题，甚至还可以用借到的钱不断开新的店铺。最后，小沙持续的亏损，并且每年亏得越来越多。老沙的店铺也因为满街都是小沙的面包店而每况愈下，银行的坏账也越来越多。这就是坏的资源分配。在中国，小沙就是地方政府和国企，而老沙就是民营企业和普通的中国人。我为什么说民企的效率要比国企更高呢？说到这一点，很多人又会不服气。放眼望去，现在有多少民营企业过得惨不忍睹，而国企的日子普遍要好一些。2024年，全国工业企业中，国企的利润率为 5.8%， 而民企的利润率仅为 4.5%。如果民企的效率高，为什么利润率那么低呢？不要着急，听我狡辩。我之所以说民企效率更高的原因有2点。其一，相比于民企，国企在资源方面有巨大的优势，比如国企有更多的补贴，国企可以更容易的从银行贷款。最重要的是，国企拥有很多行业的垄断权利，比如烟草行业、石油和天然气的开采行业，这些都是完全由国企垄断。如果去到这2个行业，那国企的利润率就降低到了 4.2%， 低于民企。如果我们将国企的经营条件建立到和民企相同的水平，那我相信国企的利润率肯定会远远低于民营企业。这第2是人性。给大家讲个故事，中国的经济学家毛于轼先生在改革初期的时候，曾前往安徽、河南等地实地考察。当时的中国农村正在从人民公社制向家庭联产承包责任制，也就是分田单干转型。这毛于轼就发现，当农民给自己种地的时候，农田长势茂密，杂草极少，因为农民会投入更多的精力，精心管理，收成越好，赚的越多嘛。然而，当农民给国家种地时，田地杂草丛生，因为收成的好坏和农民的收益并没有直接挂钩，劳动积极性就比较低。这个故事可以帮助我们理解民企和国企的本质区别。国企的利润都是国家的，你做的不好有国家补贴，做得好拿不到分红，员工哪有积极性努力工作呢？没有积极性又怎么会有效率呢？回到债务的话题，当没有效率的地方政府和国企积累了大量债务的时候，说明了中国有大量资源分配给了没有效率的地方，也难怪今天的中国经济会萎靡不振。在改革开放的时候，中国开始尝试市场经济，那时候国退民进，大量资源从国企流到民营企业，中国整体的经济效率大幅提升，这是改开后的中国可以实现经济快速增长的根本原因。然而，从2008年中国推出4万亿的刺激政策开始，
大量投资流向基建、能源和金融等领域，这些领域都是由国企主导，导致国有企业获得了更多的资源和市场份额。随后，银行信贷也更倾向于国企，中国就开始了国进民退之路。也就是那个时候，为中国经济今天的萎靡不振埋下了伏笔。有个人在我的评论区留言说，你们这些唱衰中国经济的人，整天就知道说社会主义的问题，就没有什么可行性的建议吗？还真没有什么好办法。如果中国坚持社会主义道路的方向不变，就无法解决以国有资本主导经济的根本局面。那资源分配和效率问题就会像一座无法跨越的大山，拦在中国经济进步发展的道路上。接下来我们说下一个问题，中国的债务有多大的风险？最近几年，中国的债务问题不断成为热门。先是房地产企业纷纷美元债暴雷，这个还可以理解。中国的房地产正在一场严重的危机中，房子卖不出去，房企自然没钱。但随后，中国地方政府也出现了债务危机，比如地方政府穷凶极恶的远洋捕捞，倒查30年，很多地方的公共部门发不出工资，用未完工的房子来抵债等等行为，都说明了地方政府已经穷到了不择手段的地步。要知道，中国政府几乎完全控制了中国的银行体系，中国央行更是政府的傀儡，没有一丁点的自主权。中国地方政府的债务也几乎都是内债。理论上，地方政府如果没钱可以再借嘛？那为什么事情会发展到如此地步呢？我认为原因主要有2点。第一点是中国地方政府的债务并不透明。先来看一下中国的债务结构。根据国际清算银行的数据，截至2024年2季度，中国居民债务占 GDP 的比重为 62.1%， 企业债务占 142.5%， 政府债务占 87.4%。 表面看，中国政府的债务水平并不算高，但其实不然。企业债务中有很大一部分来自地方政府融资平台，也就是一些以国企的名义在运营，但本质上是给地方政府融资的企业。因为是企业，所以就被算在了企业债务里。但这部分债务都有地方政府的担保，债务的用途也是基建和公共服务，所以他们怎么看都应该被算在地方政府的债务里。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估算，地方政府融资平台的债务占 GDP 的比重为 47%。 当我们把它们放到政府债务里，中国政府的债务水平就高达 GDP 的 135%。 对于地方政府来说，来自于融资平台的债务叫隐形债。隐形债是指地方政府通过各种渠道在法定债务预算之外借的钱。简单的理解，地方政府通过各种债券借的钱就叫法定债务，通过其他方式借的钱就叫隐形债。那为什么会有隐形债呢？你地方政府通过法定债务借钱不好吗？这是因为为了防止地方政府出现债务过度扩张的问题，中央每年都会给地方政府设定一个法定债务上限。但你想，在过去一段时间，地方政府之间都在拼了命的发展经济，这一方面是因为经济如果发展的好可以升官发财，这另一方面在发展经济的过程中，地方官员就有很多捞钱的机会。奥地利学派的经济学家哈耶克曾经说过，靠发债来扩张的经济就像抓着老虎的尾巴，松不得手。所以法定债务上限的那点钱对地方政府来说越来越捉襟见肘。于是在最近10年便有了隐形债的大幅增长。这个隐形债的存在还让中国政府的财政赤字被严重低估。2024年中国财政赤字的预算为 GDP 的 3%， 看着还挺低，但中国的财政赤字仅仅包含了政府支出的一部分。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估算，如果算上社保赤字、国企补贴和地方政府融资平台的支出等等，中国2024年的财政赤字可能超过 GDP 的 13%， 远远超过中国官方公布的数字。这还不算中国的 GDP 造假。2022年，芝加哥大学的路易斯教授通过研究夜间灯光的密集程度和经济增长的关系发现，独裁国家的 GDP 水平普遍高估 35%。 如果考虑到这一点，中国政府的财政赤字将高达 GDP 的 20%。 经常有人会说中国的 GDP 造假，然而绝大多数人都是一种嘲讽或贬低的心态来说，很少人真正的意识到 GDP 造假对中国来说有多么危险，尤其是今天的中国。这按理说有那么多的公开数据，中国政府的数据造假骗不了几个人，但他偏偏能骗皇上。
可能他老人家看到的只有3%的财政赤字和80%几的政府债务，每天都在盘算着中国还有几年能超越美国，直到问题恶化到不可收拾的地步。这第二点是我们不能把地方政府完全看成是中国政府，地方政府并没有随意发债的权利，否则也不会有隐形债的大幅增长。当地方政府的债务出现严重危机的时候，中央是会给他们擦屁股，就比如去年12月出台的12万亿化债组合拳，但地方政府并没有独立解决债务问题的能力，这也是另一个地方政府的债务问题一定要恶化到不可收拾的地步才会被解决的原因。在视频的最后，我想说，中国地方政府的债务问题更像是一场慢性病，有中央兜底，所以每次病情恶化的时候，都可以来一次改善病情的小手术，几乎不可能发生规模性的债务违约。然而，这个慢性病却治不了，会通过分配问题不断蚕食中国经济的效率，影响中国经济的健康。未来，这个慢性病还会不断地萦绕在我们的耳边。12万亿的化债组合拳并不是远洋捕捞的终结，而是一个时代的开始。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喜欢的朋友请给一个关注、点赞加评论，谢谢大家，拜拜。